大家好，我是爱鱼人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原神 4.8 还有鱼冠军紫蛙水柱西木兰卡任务。任务接取地点的话在这个位置啊，应该会有个任务提示，你自己跑过来就行了，自动接取。然后我们看小地图右边，原来和对啊紫蛙对话啊，对完话之后呢，我们按下 T 键啊，拿一下，然后站远一点，站远一点，然后它会站远一点，它会往前弹啊，就是你按鼠标左键，它会往前跳啊，按 T 键，然后鼠标左键，我们站远一点，它就会跳得更远；站近一点，它会跳得近一点啊，你自己控制也好，然后鼠标左键往前跳啊。好，然后过来按一下 T 键，还是这样子的，拉远一点，然后往前跳一下啊，按一下 T 键，好，按一下 T 键，然后往旁边这个荷叶跳过去啊，再按 T 键啊，再往前跳一个，按 T 键，然后鼠标左键再往前跳，对话。好，对完话之后呢，小地图左边来和这个紫蛙对话。好，按 F 键开始挑战。好，按 F 下降水珠，再按下降，再按下降。OK， 这个就完成了。啊，不要让它被水珠喷到啊。好，这边对完话之后呢，我们小地图下方这里啊，去到那种很高的地方，小地图下方，从那边爬上去。好高呀！哦，在左侧，刚好我们，总之你现在来到这个提示地点，这边应该会有那些可以往上盘的这个滑啊什么的，然后从瀑布旁边诶弹上来啊。好，这边的话只能慢慢的爬上去啊，总之你来到这个任务提示的地点，好，这边对完话之后呢，小地图右边，地图右下角，然后来这边和紫蛙对话。好，对完话之后呢，来跟着这个紫蛙啊，控制水柱，这里话按 F 下降水柱啊，这里话注意按 F 下降水柱，按 F 下降啊，它提示了之后我们就按一下啊，可以按我们就按一下。好，好，这边对完话之后呢，这里也有个宝箱啊，这也算是个任务宝箱啊，任务必拿的一个宝箱，你可以顺便就把它拿了。